纪还不知道咋玩呢？那别人炼丹都快走火入魔了，你还在那玩你的大发明家呢？大发明家，你发明了什么？None this good。500的攻击力，350的法强，以及双200的双抗，这是啥面板呢？你以为这是三星四费、三星五费？这就是一张小小的史密奇。强的不是他，而是他身上的丹，而我们需要做的就是炼丹。微缩化新赛季全新一场突变，效果是将你的一名棋子转变成为一件装备，也就是我们说的丹。该装备可提供其棋子 75% 的攻击力、法强以及双抗。那这时有一个羁绊就变得无敌强，那就是哨兵羁绊，提供双抗，并且哨兵棋子提供3倍，所以只要在一场突变环节前开出6哨兵，再找出微缩化，这样你就会获得一个属性爆炸的神丹，至少双抗的属性一定会爆炸，这玩意儿给谁都是增肌壮骨啊！叮，爱你哦！这局我们就完整的练一次丹，开局地点金克斯的血之狂欢，开局没啥好说的，三连上来到第一个强化，我们拿下一个威力提升。虽然白银阶强化没啥好的，但我们下一个强化肯定行。Sibui 拿完回来就直接上压力，因为我们4-6才能练出神丹，所以前期温血打连胜十分的重要，这个真的很重要，所以我也是破天荒的5连胜啊！这下你知道多重要了吧？来到第二项符文，因为我们有威力提升，所以我们可以选择冷彩阶的。这里我们拿下冷彩管道，拿完回来质量就不太够了，但真的无所谓，因为我们已经上7了。而三阶段的野怪法球又给了一堆金币和杰作升级，我们直接拉到8级，找出俄勒伊。至此，6哨兵我们已全部凑齐，接下来需要做的就是炼丹。我要看魔星，不是换魔兵，修仙先修命，大呼我为king。友好兄弟这时发出提问了，天使天使，你刷不出来不就炸了个茄子的吗？哎，我可以下把再说。炼丹成功之后，我们的强度就有了质的提升，但这里我给大家排除一个误区，就是炼丹和卡米尔绑定啊，因为现在大部分推的都是炼丹卡米尔阵容，从而7级8级硬追三星卡米尔。不对不对，这样要吸内，强的是丹，卡米尔只是载体，如若不三，那便我来助你。太妖孽，三星黄蜂小王就位了。三星史密奇也是可以的，史密奇的技能废铁黑客，约向4个内装备最少的敌人斩击3次，如果目标阵亡则再次我彻底放火。他听天地间的愤怒，风在黑风在后，不能让我停下，乘坐风雨无阻，人脚下的钟声为我铺成一条英雄路，各种阵容轻松吃鸡。